账。青云派从此没有你这个孽徒。你们无故抓走我爹在先，又随意闯进来欺凌我们妇女在后，什么名门正派，谁要带，谁稀罕？住嘴！聂幽冥以人为骨，修炼幽冥术。我青云派为天下武林除害，正大光明。你血口喷人！我爹爹从来就没有练过什么幽冥术，更没有以人为骨。妖女，你一派胡言！哼，我早已查清，他聂幽冥修炼的那只骨，就是你。你胡说！无量存息图心灵，一提落天上星，江湖浩风刮胡气，君不夜愁幽冥呀！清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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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清欢，清欢，清欢，不好，淬骨之术！清欢，清欢，清欢，你怎么了？清欢，清欢。清欢，聂幽冥，你居然真的对清欢下蛊！你简直不是人，你疯了吗？她是你女儿，她是我幽冥神教的圣女，我教生死存亡之际，她以身殉教，理所应当。你真是个畜生！清欢，聂幽冥，你赶紧收手，否则我要了你的命！来不及了，幽冥术一旦催动，神智全无，他再也不是清欢了。都是你们逼我的！原本还想再练他3年，要不是你们把我逼到如此境地，我也不会提前催动他，杀光他们！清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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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知道你记得我，我是白泽呀！怎么可能会骗你？你是我这个世界上我最喜欢的人了。
见，我化作青烟，傻瓜，轻拂过因为我爱你啊。换一句离歌，是否诀别？化作冰雪冻结阴缺，金色的线辗转思念，化作萤火的残念，划过桑田，直到那夫君的终点。愿为花落溅似水流年，却为此生相约。解不开的是青山千劫，我愿泪别胡言。贪恋红尘风月愁如烟，来世只若初见。只愿再见面你我再续前缘。换一朝风月，是否会相见？我化作青烟，轻拂过脸。换一句离歌，是否诀别？化作冰雪冻结阴缺。金色的线辗转思念，化作一秋欢，划过桑田，白泽哥哥，那轮回的终点。秋欢，秋欢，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，你还认得我。白泽哥哥，对不起。没事的，这不是你的错。可是我已经是十恶不赦的魔教妖女。不是的，不是的，你是无辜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你都是我白泽最爱的人。我们一起承担，好吗？没事的。白泽，师父，机不可失，快杀了他！白泽做不到，恕白泽难以从命。孽徒，我命令你，现在就杀了他！师父，我知道您对白泽有救命之恩，有养育之恩，白泽此生难以为报。她清欢是我的妻子，我爱她，我想要守护她，永远保护她。求您放过她好吗？白泽愿用自己的性命换清欢一命。你，求您了，师父。白泽哥哥，清欢，没事的，有我在，我会保护你的。你要好好活着。清欢，诀别化作冰雪冻结阴缺。金色的线辗转思念，化作萤火